大家好，我是我。今天我们学做的一个特产，红薯皮。红薯皮，买了好多，我也不知道。全部倒出来了。这个红薯好大。绿色食品啊。嗯。这个绿色食品好好吃哦。巨无霸。这个红薯真的是巨无霸了。有几包这么大的红薯，我们那边种不出这么大的红薯。这是外头买的。妈，你买个好多斤红薯150斤呢？150斤很多。150斤。多少钱一斤？150斤呢？好多斤呢？1块150块斤，哎，这看到国内就发了嘛。哦，你这便宜嘞。这个红薯比你头还大。还红薯，那还有红薯手控。快加我还这么大。这还做了多，就多了呢。多了还哦，那老公我你说心里这不多了来嘛？多了等来，我们过了怎么？妈，说啊？这红薯是我的搞啦，红薯皮。小块的，让你搞的叫我们去洗干，洗了你落了炕的，有可能掉成的来，搞叫我去洗了就掉成洗了就炕的，后来掉成的。今天就先洗了看是吧？哎，看看后面掉成的面筋是就认识就好像做的就紧。哦，这个又是好几斤啊！15斤，30斤。它是米的，它就是我那地没完蛋，我们是的吗？你们这边是到这个季节每家都会做吗？对，基本上都会做，有的是做了卖，有的是做了吃。这东西啊？这个是个特产。一样特产啊。对，红薯皮。妈，给你一根有150斤红薯啊。阿奎这好多红薯皮哦。统的也是多。60斤不？统的包括60斤干的。从哪儿多啊？统的个60斤都差不多啊都。开始砍。不要洗了。把这红薯砍成小块小块的。这一大盆是怎么装的？肯定装不到。今天的任务就是把红薯的皮削了，然后砍成小块，就这么泡着吧。接下来就是明天的任务了。我估计现在这么搞，明天那个盆子底部我估计都有那个淀粉了，它水都白了。这种红薯的淀粉应该很少。天还没亮，就开始准备炖红薯。说还有不啦？我主要的包薯。人家这个要是等加这个。可以到不？用这个大锅子。150斤的红薯，刚好一锅子。搬柴，准备烧火。烧火就是这个。
这边菜还是没有东宝那边鱼滑。人家有的时候说房子就把你给打扫走到天了。啊，哦，那就把那走那个。我洗的喷了，我的手了。现在就是煮红薯，要大火煮1个小时。等下。发大菜。妈，哎，这个是么子？我做糯米粉子冻了，吊饼了就好了。这里是焦饼的蛋，哦，这里焦饼，这里是糯米粉子的。糯米粉。焦饼。焦饼那个是，嗯，这个是使劲焦饼的。红薯煮好了，现在把红薯装出来。要叠个我叠到脚了，叠这样可以，我就发抖了。把锅应该不得平呀，吧，要搅好吧。芝麻、酸枣肉，还有那个剁辣椒。对。过了就是这个。白动，白动，芝麻就要很个吧。你就挖来挖了，要拍的就拍到拍边去。小熊我看了。对的。那个带头的这点大。哦，这儿大哥。来帮手了。哦，你帮忙来做这个的？对。我把那人家的拿不接啊，你这个做的搞起来。不带死水啊！有那么有点大。现在是用这个机子把那个红薯搅匀，成这个样子，打成这个样子。这好像不是搞那个水泥的吗？这红薯好像都是。哎呀，等到哪里去？他们切的不好。这呀，你种的菜，我老了味的，好吃好吃，真好吃，现在。啊，放在个头，好些放到太小。啊，放到之后。放地。啊，再对单回去啊！再对单下子的，这个拿下来是吧？走，快点啊！我来。等不到了马上了。这个买得起，有时候那烤那个冬子家。第一张红薯皮。我感觉要会这个红薯皮，要先学一下水泥工学。所有工具都是水泥工的工具。要秒平。嗯。切成，把两个对子起来。放到那个挂，放到东头，放到东头，东头记得好，那就把红薯把它就撑开了，那就不起来。不要紧你大。我进来你呢？开水。哎，不用开水了，马进我看就晓得。妈，整直接嘛打了我锅可以切个100多块。哪里花园？
我这边过来点，哎，这里面那么多少？要晒一天啊。嗯，晒一天晚上就可以看着它了。这种天气一天可以晒干。这里晒一天就最好吃了。嗯。红薯皮晒干了，现在进行下一道工序。慢点我，你这刷的是么子？羊毛啥？我觉得这上面刷的是么子？撒的是糯米浆呢，边条呢。冰的熬饭，边条熬的糯米浆，糯米浆，边条熬的糯米浆。这是抛光。抛光。上面刷的就是这个，一张红薯皮，6勺那个糯米浆和冰糖熬的水。哎呀，好大量了吧！不过得嘞，还有嘞，你对光。我的锅是冲下来了。刷完之后继续晒，然后晒干就可以了。看一下，刷了之后确实要晾很多。红薯皮，你去把干的收进来吧。对，把这个打湿，快取不下来。快点啊！看一下这个做好的红薯皮。这个再晒一下就可以吃了。比较麻烦。这次第3次了。收进去又拿出来晒，收进去又拿出来晒。这是150斤的红薯，做了这么多红薯皮。我们这边叫这个酸枣糕。酸枣糕。这个书名叫红薯皮。下面呢，全部在这里啊，现在全部脱下来了，然后晒，把它晒干啊。等到现在傍晚，我们又继续取下啊，有点复杂啊。我们等太阳下山吧。我发现今天这个红薯皮挺好吃的。你不是之前吃不习惯吗？我看你我发现今天这个稍微甜一点，糖放多些。甜一点好吃些。我们这边叫酸枣糕。这么看是不是像一张布？红米整张。里面放的配料有点多。芝麻、辣椒。七七八八的。就直接这么撕着吃。好吃，我觉得今天这个搞得好吃，耗时1天1夜啊，做成了。比较有嚼劲啊。今天这个搞得好吃。越吃越好吃啊！今天这个香。杨子来，这里回去吃。拿回去给娘他们尝一下。娘给你滴。那。不要拿太多。好的。没太多了，这么多人分。家里分的人也多啊，大舅、二舅、满舅，还有阿姨，还有表哥表姐。还有张被子。今天太阳好。搞这个东西就是要大太阳，一天晒干是最好吃的。这里和折被子一样的吗？折整齐啊。比我好，红薯片搞完了啊，这个是带回我们女儿山的啊，这4张都有10来斤啊。我们益阳的特产，益阳的特产，酸枣糕，就是红薯皮，都可以。对，到时候回去带回去，这个今天吃去了蛮香的。
我们这个也搞完了啊，今天现在就是分啊，慢慢分吧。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